西多妮偷偷从项链里拿出药丸，放进了他的酒里。男人一口饮下，没一会就倒在地上。接头人马上出现，拍了他的不雅照。西多妮也顺利地收了2万块。克劳德打电话给男友，好一阵他才接起来。他听出了对方的反常，果然男友身边的女人收拾东西离开了他家。没一会，克劳德就破门而入。他叫嚣男友是为了钱才和自己好，但现在又偷摸着背着他和别人在一起。男友低声说：“我终于明白为什么你的妈妈和女儿离开你。”这彻底激怒了克劳德。男友劝她冷静，不要再这样了。Je t'aime. C'est parce que tu crois mon chat. 克劳德渐渐平息了心中的怒火。之后，为了验证自己的想法，克劳德让男友去买些吃的。男友一走，她马上翻箱倒柜，最后发现了男友口袋里一条带有口红印的手帕，这也坐实了她的猜想。而男友背后的女人更是让克劳德震惊。